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国风学院。今天要教大家的是如何优雅且有学识地说出下面句子。你们城里人真会玩，哈哈哈哈哈。这时你会说，城中戏一场，山明笑断肠。画个圈圈诅咒你。你可以说，画地成圆，祝尔长眠。哎，又一个小船说翻就翻，哼。你还能这么说，与子同舟，动辄覆舟。丑的都睡了，帅的还醒着。你会说，玉树临风前，驴骡正酣眠。土豪，我们做朋友吧。文子多金，愿解贫。我选择狗带。鱼骨当捐沟渠。睡什么睡，起来嗨。昼短苦夜长，何不秉烛夜游。感觉身体被掏空。无趣已掏虚。工资少如狗，月月要剁手。怎奈何薪资短少，荷包空空，羞于见人。你若同镜，满满都是我心。以铜为镜，可以正衣冠；以乳为镜，可以得无心。